有人出大价钱，让我们找一个人。我是蒋南英，沪深安保公司的。外面埋伏了很多黑帮杀手，跟我走。只要他们出人，保住点差距。有人怀疑他没有死，你们居然躲在这里，醉生梦死。义父，在这个乱世，好药被坏人利用，也会变成毒药。不管怎么样，谁所恶，我们就该去散场。